新专辑，这个主题很未来感的那种。OK，可以给我加个微信吗？我都不上了。啊，不上了吗？好可惜。哦。都是在平里，我的家里爸爸了、妈妈都不用了。不过我跟着那个经理，跟 Daisy，在找到他就找到我。好，行吧。那老师，我单独可以帮您再拍一张。再拍一张。太板了。哎，老师，3、2、1。昨天晚上回去听的时候，我刚想起那个老师跟邓丽君唱那首《Endless Love》，超喜欢那个，对我听到我感动哭了。是，要看我现在那个。好激动！太喜欢了。因为林正泰是最喜欢的。哎，我要这样不行。是因为他父亲从小他就感染这个歌曲，然后他知道当时跟您合作的时候，真的就是特别开心。对，因为还有你不能改，一下你怎么办？一下唱的不要这样。我的这个妆已经画好了，一会儿再录上。一会儿再。老师，我是下一次我谢谢哈，可以。找一个机会。可以。谢谢荣幸老师。我跟他唱完了，到现在没有了，是不是？因为邓丽君老师也是我的偶像，然后刚好今天就是跟老师一样的合作。对。谢谢老师。好，谢谢。